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妈逼的，细的！哦吼！我关心大海，关心沙漠，关心沙漠，处处充满色彩美丽的地方。开心往前飞，就算有10000公里，一对心里，我们不放弃，前进需要勇气，一直往前飞。最重要开心就好，忘记烦恼，宇宙很。搞错了，再来。小少，就这，可以试一试。面对疾风吧！嗯？啊？嘿，这一生啊，就会最坎坷。小妹，你们岂不是前放我呀？完了。嗯？有人。面对疾风吧！128勝！嗯？水遁！嗯？感谢大家吃我的西瓜！哎呦我去你妈！那么快给我贴来了，这样！哎呦我去你们大哥！哎呦喂！算了，算了，算了，算了！感谢大哥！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
哎呀呀呀呀呀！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有人，哎呦我的妈！你别笑。你他妈有病啊！你别笑。闺女累了吧？来，喝饮料。妈，这饮料给我熄了，我想起来了。哎呀， It's hard to breathe, but that's alright. Hush. 哎呦我的妈！我要飞得更高。这是高手，你别笑。这是高手。浪子是浪啊，快乐的这条大路走两分啊，记不开开口，看他就看，喜好撒娇。爸爸给你吃。哎呀，我橘子哪儿了？哦呦，这里怎么会有一个美女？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乱乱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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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呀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我拍录像呢，我告诉你。你别笑。嗯。嗯。你别笑。
哎呦我的妈！啊，马上回家了，家往家走呢。啊，对对对。嗯。我操！啊！终于真的想起了下课铃，已经约好在操场等你。夏天真的是闷的可以，带你吃吃草莓冰淇淋。如果你有一点坏心情，我为你燃烧梦圆舞曲，听到这首轻松的旋律。